My name is Mija. In 2018, I came to Hangzhou from Russia for my studies. Today, I find myself in Hangzhou. Hangzhou, really, is a beautiful paradise on earth. It's the time of the Asian Games. And I'm here with full text trial to experience the cultural charm of this city. Hello, where are you? Sir, I want to go to a place where you can experience Hangzhou culture. Oh, okay. I'm going to take you to Meijiahu, Hangzhou's most famous agricultural tea farm, okay? Sir, what about Hangzhou? Hangzhou's fishing, and also Zhang Xiaoqian's cutting, Wang Xinji's onion,还有个是天堂雨伞，杭州就四季如春，就冬天也有落叶的景色，两边就是都是茶山。这里的美景好好看，很漂亮，快要到梅家坞了。用凤凰三点头的手法冲泡茶叶，让茶芽舒展。多漂亮！看得认真，真的，对。今天我们所喝到的茶就是产自于我们这边梅家坞的西湖龙井，挺香的。对，传统香茶。喝了茶以后是不消化的，茶叶呢就这样，茶叶就这样吃下去，然后我们就是浅茶满酒迎贵宾，我们如果敬茶的话一般都是茶泡七分满，就代表着迎接贵宾。像我们中国是比较含蓄的，如果我表示这个客人我不欢迎的，那我就会说出来，但是我可以怎么做呢？我就直接把你的茶泡满，然后就代表着我要送客了。你好，小伙，请问你去哪里？师傅，我想去游览一下杭州，你有什么地方是可以推荐的吗？哦，那我们就先去那个西湖边吧。那我们先出发好了啊。我是2008年来杭州的，在部队待了8年。平时的话，一般的话，周六休息的时候啊，去爬爬山。就是说，像山高一点的话，就是北高峰；山低一点的话，就是宝石山。特别是像这个宝石山啊。以前叫巨石山，不叫宝石山。最早的时候，平时的话，小孩、大人爬山很多的。那个地方还有那个攀岩的，有些攀岩爱好者都喜欢在那个巨石吧，都喜欢在那个地方爬上爬下的。米兰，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当然可以啊。你会说中文吗？啊。就把这句话英语怎么说 ？Can you speak Chinese？ Can you 后面慢一点 ？Can you speak？Speak， 对 ，Can you speak Chinese 啊？对，哦。这三个吉祥物啊，就是怎么看？就是说这个连连的话，就是代表这个西湖，因为它有这个那个三潭啊，顺潭，梁祝古城的标志嘛，这个。大运河。大运河啊。哎。这每个都有单独名字，全称。哎，等等，它每个的代表性不一样的。上有天堂，下有苏杭嘛。以前叫那个巨石山的话，它那个石头特别大，而且会发光，他们说。哦，这里是能看到这个北面的。有西湖，四面都是山，环绕着山。就是这里都到赤色北站，延伸到梁祝古城那往外走。
paradise above Suzhou and Hangzhou below. Today, I have witnessed the rich culture and heritage that Hangzhou has to offer. I love Hangzhou.